要吃香蕉吗？这是我们做实验剩下的哟。哎，怎么会有这么多香蕉啊？哎，不知道你们在做什么实验？你不是森林系的吗？森林系不是只负责种树而已吗？你才种树，你全家要种树，森林系才不是只有种树而已。哎，那你们森林系都在干嘛？森林系的研究可是很广泛的哦，除了林木的抚育、生态环境的监测，还有森林产物的应用哦。哎，有那么多元的内容哦。那你们实验室平时都在干嘛？我们是生殖高分子实验室，主要的研究内容是将森林的产物应用到高分子领域哦。啊，什么是高分子材料？听起来好像很厉害，可以吃吗？当然可以啊，像你手上的那根香蕉，就是天然高分子的一种哦。哎，这个就是高分子吗？对啊，高分子可分为两类，分别是天然高分子及人工合成高分子。天然高分子包含纤维素、淀粉、蛋白质及天然橡胶等，而你手上拿的香蕉就含有丰富的淀粉哦。至于人工合成的高分子更是无处不在，像是各种塑胶制品、衣物鞋子及粘合用的胶合剂，都是日常生活中常见的合成高分子哦。哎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？哎，有啊，我听得很认真。哇，你讲那么多口，一定渴了吧？来，喝一杯咖啡吧。好啦，谢谢你的咖啡。啊，咖啡还蛮好喝的嘛。像你刚刚丢到垃圾桶的咖啡渣，其实也是天然高分子的一种哦。我们实验室过去就曾将咖啡渣应用于合成水性 PU 树脂哦。什么是水性 PU 啊？是跟那个跑道的 PU 是同一种 PU 吗？它们其实是差不多的东西哦，只是水性 PU 跟传统 PU 最大的不同是用水取代有机溶剂，就可以减少有毒的挥发性有机化合物，避免这些坏东西伤害我们的身体和环境哦。哇，听起来是很棒的材料诶，那这可以应用在哪里啊？ PU 除了可作为地板家具的表面涂料、食品及医疗器材的包装材料，还可以作为鞋类纸张及电子元件的胶合剂哦。哎，原来可以应用在这么多地方哦。那你们把咖啡渣加进水性 PU 有什么好处吗？你知道台湾一年咖啡渣的产量有多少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只负责喝咖啡。台湾每年产生28万吨的咖啡渣哦。太多了吧？嘿嘿，吓到了吧？为了因应有序发展及近零碳排的目标，我们尝试使用咖啡渣取代部分化石原料，用于合成水性 PU 树脂。除了可以增加生殖基的含量，还可以减少废弃物的总量哦。哇，你们好厉害哦！那我的垃圾之后都交给你们喽。哎，人呢？我才不要嘞！哎，什么？不要重头。这是你们礼物哦。